其实这辈子我真不知道该怎么活，我只知道自己讨厌循规蹈矩的生活吧，朝九晚六和大家一样的那种生活，一直以为那是对的，但是却发现那才是我最大的困顿和苦恼的源泉。曾经以为自己一度是错的，为什么大家都这样就没事，就你有事？是你的判断产生了错误吧，所以才一直这样任由自己走着，直到自己越陷越深。明明自己选择这条路是想逃出深渊的，可是为什么越陷越深呢？赫拉斯不是说过，用棍子赶走自然，它仍然会回来吗？现在人们都说要做自己，可什么是自己？我是什么样的？我该怎么样做才能知道啊？我该去问谁？去查询什么资料吗？我感觉自己特别像《肖申克的救赎》里面那个图书管理员老头子，不是了原来的我，那我是谁？和人群一起奔跑应该是没错的吧？大家都这么做啊。如果我停止奔跑，开始思考的话，岂不是会很不合群？大家会用怎么样的眼光看我呢？对于成为不一样的那个人，我可能还需要一点勇气。我只是一个平凡的人而已，只不过我想知道奔跑的前面有什么在等我，是我真正想要的在等我吗？我问旁边的人，他们居然和我说，我也不知道啊，我看大家都这么跑。我是应该停下吗？还是不停地奔跑边寻找？可是奔跑路上好像太过于快速，我看不清沿路的风景了。但是某种声音跟我说，风景即所有。于是在一个深夜，当我终于从奔跑中能喘口气了，我摸了摸疲惫的自己，看了看周围，好像一直以来奔跑的自己并没有获得什么，我只收获了一颗逐渐倦怠、枯竭、无望的心，一个装着勉强果腹钞票的钱包，和一双空洞无神的眼睛。如果名字是以有多活出自己来命名的话，大部分的我们应该都叫着一样的名字吧。我决定我要趁大家不注意探出一只脚来，小心翼翼地尝试一下而已。奔跑的前路无尽又漫长，可却又像在原地空跑一样。看到原来的自己，仿佛有点可笑。你一直都在干嘛？再见了，我想去一个人散散步，看看这个世界的风景。我去了很多地方，山上、海边、树林里，他们的样子和人多拥挤时不太一样。不一样在哪，我也说不太清楚。我只知道这次我可以和他们慢慢的说说话了。大海啊，我好像在做一件很有罪恶感的事情呢。可是怎么办呢？我好像爱上这种感觉了。我再也不想回到我以前的大队伍里了。我好像从来就不属于那个地方。树林啊，原来你长这个样子。我以前来看你时，都在忙着和别人说话、打卡照相呢，从来没有机会和你坐下聊过天。这次和你聊天让我很愉快，愉快到我再也不想跟那些人聊天了。山啊，你可以告诉我是谁吗？我想试着开始做我自己了。什么？我已经在做我自己了，只要照这条路一直走就可以了。我会在沿途拾起以前丢失的一片片自己。哦，你这话听起来还挺深奥的。树林啊，可是我在好奇为什么我们平均会活到80多岁，
却早早在25岁就已经进入人生的暮年了。那些心中的希望消逝的未免过早了。人这一辈子这么长，为什么要着急在最开始就画上句号呢？如果一辈子很短的话，是否我们相反会更敢于尽兴起舞呢？可是海啊，做自己的每一瞬间都觉得自由又胆怯。我好怕和别人不一样，但又害怕和任何人一样。一边说着不怕别人的眼光，一边又偷偷低着头。一边在阳光下放纵，一边又在黑暗中沉默。从来没有人跟我说过，走出自己的路比随大流要难10000倍。山，你还在听吗？哪怕只有一次，我只想勇敢地做自己，不再活在别人的眼光里，为自己而活。即使很难，每一天都活在不确定、不认可里，但是做自己开始让我期待每一天太阳的升起。我不知道尽头会是好还是坏，但是我相信老天不会辜负每一个勇敢的灵魂。所以，我的朋友们，请为我加油吧。就算觉得我很傻，但就让我做一个你的天真而愚蠢的朋友吧。